上货了，在这里刨了这么宽的位置，这个大摊儿，是不是？这也太好了吧！啊，这也太好了吧！400玉吧？哦，还挺大的嘞！哇哦，牛逼了，牛逼了！挺大的吧？哇，这也太香了！哇，还可以吧？水是从这么冲来的，这么一个转弯。我相信很多发大水的时候，鱼都冲到这个位置来了。我觉得这儿机会多一点。穿的是水裤，是因为我们这里要过几个河道的弯，带了一双鞋，刚下来这里就要过河。穿着水裤的话就没有那么冰。我们挖鱼人是怎么样选择摊位的？想了一下，既然现在的水要大不大，要小不小，所以说不现实。要说挖嘛，这样东挖挖西挖挖也是挖不到什么鱼的。选中一个摊儿，一直朝着这个摊儿来挖。我选择的这个摊位到底如何？前面那个弯拐过来，这里是个直流，再从这里又直接拐弯过去了。旁边大自然的景观全是像这种石头和泥土这样组成起来了。仔细的求一求，看一下这个到底有多牢固。这个上面全都是这种泥巴和这种石头，就像水泥铸成的水泥墙一样，特别的牢固。这个摊儿那里是个弯道，就直接这样子过来。从滩头到这个滩尾的，不说100米嘛，至少也是接近100米的。我认为还是有机会出大货的。要选择摊位特别重要，选择好了也等于说是赚钱的。每个人选择的位置都是不一样的。平子和小宝他们选择了这个位置。椰子壳他们在那里，小红选择滩头的位置挖了。平时他为什么要选择这个地方？他为什么在这个摊儿、这个大摊上要选择这一处的地方？平子啊，你为什么在这个摊上？滩头在那里，滩尾离那里那么远，你为什么要选择在这个中间挖这一块地方？挖大货啊！我在这儿。水是从这么冲来的，这么一个转弯。我相信很多发大水的时候，鱼都冲到这个位置来了。我觉得这儿机会多一点。它停在中间的几率要大一点了。对呀，对呀。所以说都选择了这个地方。我觉得大石头越多的地方越容易干到大货，小的不要我，要大的。我选择的位置就在这一块地方了，这一块全是大石头。看这里一个，这里一个，全是一排排的大石头。大白鱼有大石头给我挡住了，它就会停留在这个地方。你为什么要从中间挖呢？我也不知道我为什么要从中间挖，就那么灵光一闪，他跟我说往中间挖，我就往中间挖。选择的位置都是不一样的，你的边上往里面开始挖，中间开始起一个圆圆的大坑，起那种坑特别累。轻松一点的话，就从这个河边上直接往上面挖，这样是最轻松的。就看在哪个地方能碰上大白鱼。你为什么挖鱼要选择在这个滩头这样的位置？因为河水都从上面冲下来了，冲下来这里形成了一个干滩，这里有位置的话是最后冲的嘛。这就是我们每个人在这个摊上选的位置。有些人选择滩头，有些人选择滩的中间，有一部分人选择滩的尾部。鱼有很多人他说是滑的，是因为水冲过来，他要滑很远的距离，所以说很多人他选择在滩尾开始挖，有一部分人直接从滩头开始挖，他认为大水冲过了，可能其他的鱼都被冲跑了，后面来的鱼可能就停留在这个滩头的位置了。说真的，谁都不知道鱼在哪一个地方，都是凭感觉，之前挖鱼的一些经验而选择的位置，接着这个地方开始挖鱼了，希望有更好的收获。上货了，在这里刨了这么宽的位置，这个大摊儿，是不是？这也太好了吧！啊，是的，太好了吧？400玉吧？哦，还挺大的嘞！哇哦，牛逼了，牛逼了！挺大的吧？哇，这也太香了！哇，还可以吧？太好了，还可以啊，可以，有点粗吧？不粗，可以，可以哈，这个样子，这一面粗，对，里面的肉这头可以哈，还行吧？这个轻松上千了，对，还可以了。白玉可以吧？这可以，来，挺不错的这个。取中间一坨好像就够了。对，取中间这么一坨。你会选位置？我这里挖了个小片片，这个小片也可以啊。哎，哪个？这个，是不是？这个还行，这个不太低，赶这个差远了。这个可以啊。刚取中间这坨肉就好了。可以。挖了这么大一个地方，就出了这么一个和这个。原市卖的话，我认为这个量子至少也是1-2千的货了。不管怎么样，我们既然已经选择了来到了这个河道，我们就要努力的去做，努力的去挖。
有没有结果，主要看自己努力的程度和坚持的程度。做任何事情，要么就要比常人多努力那么一点点，要么忍受别人不能忍受的一切，才可能有一点收获。第一肯定是选择，第二再是努力，第三一定要坚持，离不开这几点。这期的视频就拍到这里吧，我们下期继续给大家分享我们挖鱼人的生活，再见。